马克思与罗西的罗马碰撞成为莫托加普阿根廷站的全场焦点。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记者张庆辉综合报道。9日凌晨的莫托加普世界摩托车锦标赛阿根廷站，雷普索尔霍达的马奇马克斯小马因为一连串灾难性失误，在比赛中受到赛会判罚3次，其中万众瞩目的罗马碰撞更导致莫维斯塔亚马哈的瓦伦蒂诺罗西猴王摔车，双方也在比赛结束后接连于场边召开记者会，说明事件经过。对于马克思的激进举动，罗西痛批是不尊重比赛且昂的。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罗西开头就痛批马克思不尊重比赛，甚至用上形容马克思整个周末的行为。罗西表示，透过皮博德，我很清楚马克思比我快上1秒，但在时速超过300千米每小时的莫托加普赛车上，任何过于激进的举动都会造成生命危险，不管是对我、对亚历克斯·埃斯帕加罗，还是前2天的维纳莱斯与扎科，马克思的行为完全不尊重任何人，只想造成别人摔车，然后让自己开心。罗西也直指马克思的道歉举动只是想为自己毁灭的形象止血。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针对马克思登门道歉被拒一事，罗西也大骂，那根本是笑话。当时马克思来到我的车库，身后却带住霍达的车队经理与老板，还选在一堆摄影机挤在门口时大动作进来。罗西反问记者，这意味着什么？他根本就不在乎你，直指马克思的道歉动作只是想帮自己毁灭的形象止血。对于整个周末的失误连连，马克思则表示都是意外，并没有想要让任何人摔车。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马克思则在记者会上解释连续失误的原因。当赛车在起跑线上熄火后，马克思举手却不见工作人员回应，情急之下赶紧推发，并询问该从哪个位置起跑，但工作人员只以大拇指回应。一头雾水的马克思在赛道上逆向回到起跑线之后，就在比赛第4圈时收到德莱素的判罚。马克思在起跑线上熄火，理应要回到皮特栏起跑，再加上赛道逆向行驶，最终被判德莱素1次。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至于危险超车举动，马克思则表示，我知道我和埃斯帕加罗有很大的速差，但在高速之下很难正确判断距离。不过对于罗马碰撞一事，马克思却说，我在弯中碰上湿地，前轮开始打滑，我只得放掉刹车并跑开，接着就碰撞到罗西，完全不认为这起意外是因躁进行为而引起。马克思认为罗马碰撞只是意外，并非刻意要让罗西摔车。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值得一提的是，正当所有媒体都集中在罗马碰撞时，本站冠军 LCR 霍达的卡尔克拉彻洛也在赛后记者会上暴怒，痛斥媒体只顾住追逐头条新闻，却不尊重颁奖台上的车手们。对于这些缺席赛后记者会的媒体，往后克拉彻洛将不会接受访问。对于媒体只顾住追逐罗马碰撞，本站冠军克拉彻洛也在赛后记者会上重炮抨击。图翻摄自莫托加普官网。对于赛会轻判，马克思、罗西与车队经理林贾维斯一致认为，如果不能有效吓阻，之后马克思肯定会再犯，且会造成其他车手的恐惧。虽然阿根廷站已经结束，但赛会是否会在美国站对马克思做出更多处罚，如起跑位置后退，将会是车手与车迷的关注焦点。看好车是种享受，全都在托迪新闻云应用。